荣耀发财快报，大仙什么都知道。无视防御塔强杀，反手还能从容逃脱。新赛季装备改动，又一受益者破戒流司马懿他来了。另外，食宿命、食狩猎、食心炎，初段肉刀秘法学，吸血书十字预言，破点之一，新色圣剑。单从伤害方面对比啊，在后期六神装时，若只打出二 A 一 A 的连招，这套破剑流啊要比常规纯法少。但是在打完二 A 一 A 后，再持续打完一整个强化普通的持续时间的话，破剑流要高出1000点左右。从实际对局的角度来看的话，现在只要看到有司马懿啊，基本上都人手套一件魔女。那纯法流派一般在 E A L A 的爆发之后，输出啊比较乏力。这前两下的爆发，再和魔女的护盾一抵消，玩司马懿的兄弟啊，应该是能感觉到这一波是很难受的。而这套破剑流啊，就能在一定程度上缓解这个问题。我们再来看一组数据对比啊，同样在后期六神装打出了魔女加抵抗学的虞姬，纯法流一套啊，打完剩一个血，也就是说啊，需要补一个大招才能秒掉同时期做了魔女的脆皮。而破镜流啊，甚至没打完一整个强补时间就已经嘎掉了虞姬，剩下的大招啊还能用来位移拉扯。这样看起来啊，确实在爆发方面啊，破镜流会略逊一筹，但破镜流的综合输出能力会更强，而且啊既有血量又有双抗，更适合段位高一些的对局。在具体打法方面啊，前期刷野的时候要注意啊，在用完二技能后不要马上离开脚下的黑圈，要等到它自动结束啊返还能量后啊再赶路，不然能量会不够用。在抓人的时候，除非能直接收到人头，不然不要一口气直接打完 ELA。 我们主打一个持续输出路线，一定要先放一个一技能，打完强补的持续时间后再放另一个技能，持续打完强补时间。虽然这套出装啊爆发稍微差了一点，不过依旧可以在12级左右啊做出破点之一后四刀抬走小脆皮。到了大后期，如果敌方 C 位没出魔女，就把鞋子啊换成大叔；如果敌方魔抗普遍变高，就替换成啊法穿杖。总的来说，这套玩法容错率要高上不少，在面对各种阵容啊都有操作机会。如果你独爱司马懿一个英雄，并且正受魔女的困扰，那我们可以尝试这一套啊出装玩法和思路，一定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虎牙688每晚7点半，咱们不见不散。